比特币的调整结束了吗？以太坊到了抄底时机吗？如果你对这些问题感兴趣，请随我看下去。我们可以看到比特币的日线图，我们发现呢，目前比特币又在进行一波回调哦，不过还没有把前面的低点给跌破。我们之前在92000左右的阻力呢，目前的表现呢都还算强劲。我们可以看到过去在92000，只要每次碰到呢，我们都可以有所支撑。那我们此时呢，其实也并不例外。虽然说我们刚刚呢已经来到了93000，不过我依然认为我们目前这波回调它是没有结束的。其实我们回调呢有分非常多种结构，那比较常见的结构它就是这种三波浪的结构。那我认为呢，我们现在它还在第二浪之中因为通常的调整呢，其实有很多种结构比如说有三角形有联合形，有平台形，有锯齿形，有非常多种形状不过我们目前的调整我认为是还在我们 B 浪的调整当中的。那我们甚至这个 C 浪说不定已经开始了，但是我认为是还没有走完的因为如果走完的话，我们会很明确的看到有多头需求的力量介入。那目前是还没有回调结束那当然我们最好的加仓时机呢，也只会在我们回调的过程产生。所以如果对于要加仓的朋友我们 C 浪这个波段开启的时候或者说我们在走这个 C 浪的过程其实就是大家可以考虑去加仓买入现货的时候。当然我会认为我们的机会呢，以太坊它的 CP 值会比比特币要来得更好，要好上许多那我们 C 浪的回调呢，基本上它的级别会跟我们前面这一浪的下跌呢是相同的并不是说它的回调的幅度要相同，而是说它的级别是一样的那我们可以稍微看一下那可能就在85000左右不过这个是非常非常不精确的它的回调的这个幅度呢时间的跨度或许是这样子不过它有可能是走的是比较弱势一点点当然它也有可能是走这种比较偏向横向的调整或者是说这个直接是保持继续震荡然后就结束掉其实都是有可能的。那目前我们在92000左右的支撑，我认为会比较关键一点如果说92000被跌破的话，那我们真的非常有机会重新测试到这个86000、85000左右这个区间那到时候这个回调的深度呢，就会更深一点点那如果说我们92000它一样是可以撑住的话，那我相信在震荡一阵子，我们的行情呢，它就会回暖那到4小时我们可以看到呢，基本上它已经回到了我们前面的这个低点我们在这段下跌的过程它是没有进行插针的。那通常有插针呢，也会在最一开始或者说在结尾的时候因为这样可以杀到最多人不过目前都没有发生所以我们这波下跌呢，它确实就是由于需求开始慢慢耗尽而产生的。那它确实需要一段回调的时间，这样我们后续的这个上涨它才会是健康的。那回调的时候呢，也就是加仓最好的时机点。我们在昨天已经结束了为期4天的流出，我们在19号一直到24号呢，这4天我们都是流出的，而且流出的量呢其实并不小不过我们在26号，我们终于又重回流入了，又流入了47500万。那我们圣诞节呢是没有开盘那是不是代表我们终于重回流入了，我们的回调就结束了呢？我认为并不是因为我们可以观察我们过去要走多头行情呢，基本上我们都是要有连续巨量的流入。那我们要确认有没有连续巨量的流入呢，我们要多观察几天因为我们在过去呢也是有出现我们在流出的过程呢，它有1-2天的流入所以我认为是需要一点时间的。但是我相信我们这波回调呢，它会慢慢就接近尾声我认为会在这2个礼拜内，因为我们到了明年的第一季度我们就必须展现出强势如果说到了1月份的上旬，我们还没有出现这种可能止跌的这种位置那我认为我们第一季度的多头呢，就会变得比较危险一点。以太坊的话，我认为已经来到了非常不错的区间我们之前的支撑呢，大概就在3000左右那其实我们从2800一直到3300左右这个位置，其实它都非常有可能就成为我们这波下跌的底部。
那其实最安全、最保险的方式就是你把你想要加仓的资金呢，我们可以把它分成个，比如说20等份，那我们每天就抄底1等份这其实是还蛮不错的一种方式好，那非常欢迎大家可以来参与我们在12月29号，很快1-2天后，我们在台北万豪举办的免费讲座。这个讲座呢，我们主要会分享一些身为一个年轻人比如说你是20-30岁的，你该如何累积到你的第一笔本金它可能并不快速但是是比较稳健的方式。那我们在投资市场当中未来的比特币的行情呢，或者说整个市场的环境会出现哪些变化？我认为这个才是真正很值得我们去注意的，真的很值得我们去讨论的。那所以非常欢迎大家可以来报名我们的免费讲座。那在当天呢，你只要停车是完全免费的，而且还有一些小点心。那最后还会送出大家一些周边那如果你还没有 Bybit 的话，你可以 KYC 入金$100，现在直接送$20的现金这个现金是你可以直接提币走的，所以我认为其实还是送现金比较好啦。OK。最后我们再来看一下一些图表数据我们可以先看到这个图表什么叫做 Coin Join 呢？这个 Coin Join Join 的意思就是混币。我们大家都知道通常你在做转账的时候你只会把地址呢从 A 地址打到 B 地址。那如果说你做的交易呢你做的这种链上转账它的方向是比较单一的。那别人就可以很好追踪你的金流也可以很好追踪你的地址即使它是匿名的，但它依然是非常方便去做追踪的。那如果你想要做匿名的话呢，我相信大家都是有听过混币器。混币器其实就是这个 CoinJoin 的使用方式我们可以举一个简单的例子那它就不是简单的 A 地址转到 B 地址，大家以前可能也没有这样做过我们可以举一个最简单的例子比如说呢，我们有这个 A 我们有 A 地址我们有 B 地址。那混币的意思呢，就是把 A、B 地址的币呢先混起来混起来之后呢，然后再去重新发送再去重新发送到另外的几个地址比如说这里是 C 地址D 地址 E 地址。那这有什么效果呢？如果你是先用混币然后你再把币去做发送那你就会无法追踪这个金流。你可能会说那 CDE 的币不就是从 A 或 B 来的吗？对，你看你就没办法准确的区分到底是 A 还是 B。那如果你把这种手段呢，你把它用了很多次，那这个币的来源呢，真的就会成为追踪上很大的问题那很多人是把它用在这个犯罪身上因为我们都知道，虽然说 U 它是同质化的代币，可是它是可以进行追踪的。那我们来观察通常这种匿名的方式呢，也会用在巨金和机构的交易上像我们这些比较小的散户或许转一笔钱了不起就是几十万美金、上百万美金，其实就很多了。但如果说是巨金和机构在做交易，那他们呢，为了要隐藏自己的行为或者说要隐藏自己是谁他们就会用这种混币的交易方式。我们可以发现，在过去的1年多2年的时间用这种混币交易的次数是巨幅的上升那就可见这些金鱼和机构他们的币是做了翻天覆地的变化。我们也知道我们在大概1年前，我们通过了 ETF。那 ETF 的这些流入的比特币呢，其实主要就是由 OTC 去做交易来取得的。那这些 OTC 的过程呢，就是把这些过往的巨金他们的币呢，然后去卖给这些机构，或者说是这个 ETF 里面的这些持仓。因为我们可以发现我们在最近的这1-2年内呢，这些机构还有 ETF， 他们是持仓的占比呢上升最迅速的一类参与者。那这些巨金呢，他们就是为了掩饰自己的交易所以我们可见这些筹码呢，在巨金和机构之间呢，已经做了非常明显的变化。因为你要想如果你是巨金的话，其实他们的交易手法跟我们就真的不太相同我们了不起也就是个
几颗比特币、几十颗比特币其实就很多了。你要做买入卖出呢，其实盘口都还撑得住啊。但如果说巨鲸他们要进行交易的话呢，那交易所的盘口很有可能会让他们撑不住啊。比如说他们一次就是几万颗的比特币，那你一次砸在这种交易所上面啊，这真的可以砸出一个很深的坑啊。那这就会减少这个巨鲸的获利嘛。所以我们可以知道从匿名交易的数量上升我们可以知道这种大额筹码的转移其实发生的非常的显著。那我们还可以看到呢，MVRV 这是什么呢？MV 就是 Market Value，RV 就是 Realized Value，Market Value to Realized Value 也就是这个数据它就是衡量市场上的这些筹码，他们有多少的获利什么意思呢？它怎么做计算的如果这个比特币它上一次被转账的时候比如说它的价格是1万这个还是比较容易可以得知的，因为转账的时间点我们是可以从链上数据看得出来的。那这个数据它就是衡量当前这颗比特币和上一次转账的时候，这个比特币的价值之间的差距。那这个差距越大，就代表他们的获利越大嘛，很合理我们可以观察呢 ，MVRV 它都会在牛市顶峰的时候呢，来到相对的高点不过我们现在呢是很明显还没有到达这个最高点但其实也已经很高了我们现在已经来到了75百分位数percentile 是什么意思呢？百分位数百分位数就类似 PR 值，你可以想象一下75百分位数就表示在此时的 MVRV 呢大于总体数据上 MVRV 的75%，也就是你现在已经在前25了，有点类似这个 PR 的概念比如说我们说我 PR 99，那我的意思就是我们在100个人里面我会赢过9%，我会赢过99个人，那我就是 1% 的人那当我们来到了75 percentile百分位数75就表示我们此时所有的 MVRV 呢它的这个数值是大于 75% 行情的 MVRV 的那通常呢我们要到达顶部的时候它的 MVRV 的百分位数呢都可以来到 95% 以上那我们现在是离 95% 呢还有一段距离了，不过我们也确实已经走出了很大一段了。那虽然说没有到达顶部，但是我们已经走出很大一段。那到达顶部的时候，到达 90% 的时候呢，我们是一定会再和大家做提醒的。那上一次第一次到达 95% 其实已经是4万多5万多了，其实在这个位置就已经非常接近我们顶部的区间了。那现在是很明显还有一段的。那我们再来观察这个数据在过去大家的 USDT 呢转账的平均数额是比较少的。那我们只经过了短短的1年半大家平均转账的数额呢就变得很高我们可以想象这背后代表的意义。当然这个数据统计的时候，它是把铸造呢还有燃烧都给排除了。当转账的金额呢它变高，那我们可以分成2方面讨论有哪些人会转账呢？一方面是市场原有的参与者当大家的转账数额变高就可以表示市场原有的参与者其实是有变有钱的。大家或许在过去的上涨当中呢有所获利那第二呢，就是市场新吸引到的投资人他们的净值是比较高的。什么意思呢？因为加密货币过往它所吸引到的新的参与者，大家的素质或者说资产呢都是比较低的，相对于传统金融。不过当比特币的 ETF 通过之后，加密货币也慢慢加入传统金融之后，参与加密货币的这些交易者他们的净值呢其实就提高等于说市场吸引到了更多有素质、有资产、有一些投资经历的交易者，那这个市场呢就会加速的变成熟。我们可以在过去不断的看到比特币的市场、加密货币的市场变成熟的迹象。那我们每笔转账数额
他们的平均值呢也是发生了暴涨啊。在我们1年半之前啊，大家用 USDT 做转账的时候呢，平均每一笔的金额是4273 U。那我们现在呢，每一笔转账的金额啊，既然已经高达了9718 U 啊，这个已经是比翻倍还要更多了，只在短短的1年半之内。所以我们可以发现啊，这个市场成熟的这个速度呢，或者说成熟的这个迹象啊，是变得很明显的。那也有市场的参与者呢，原有的参与者啊，他们也是有赚到钱的。好，非常感谢各位，非常欢迎大家可以帮我的影片点赞、订阅、分享、开启小铃铛，就是对我最大的支持。真的非常非常感谢各位，拜拜。